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 Neo 学长。我们招生官来了第四期，来到了新加坡莱佛士摄影学院。Neo 呢就过来我们这边呢，再次过来看我们学校，真的是太有诚意了，非常荣幸，就是可以跟大家可以在这边见面哈。那么莱佛士摄影学院呢是新加坡顶尖的设计类院校，在亚洲的设计教育界也是响当当的名字啊。那么呢，我们莱佛士呢在新加坡呢办学呢有34年了，因为我们在1960年开始呢，就是主要还是以设计类为主的这一个学校。那么呢，我们也是亚太地区呢规模最大的这个教育集团，在这34年里面呢，共就是建了16个院校了。提供的课程呢，还是针对是以设计类为主。简单来说，我们的设计类呢，分成有八大设计类，就是一直以来的话呢，服装都是我们最强的。那么八大设计类里面的话呢，就是有包含的像说服装啊、珠宝啊、室内啊、产品啊，还有就是另外的四门，就是包括在视觉传达里面的，就是像说平面啊、数字媒体啊、动漫还有游戏。莱佛士设计学院的本科及硕士学位呢，由英国考文垂大学颁发。说到考文垂大学呢，这个是英国非常资深的老牌名校啊，在艺术设计领域享有卓越的成就。考文垂就是我们莱佛士所选择的合作大学，在学科类，尤其在说艺术与设计的这个排名来讲的话呢，在英国是排前18的，就是今年的这个排名。所以呢，在毕业之前呢，我们经常都会跟英国那边的学生会有交流。毕业季的时候，我们也是会特别请到英国考文垂大学的他们的学术部的主任，各个不同的主任，他们都会飞到新加坡来看我们的学生的作品，而且听我们学生来做一个 presentation。 论文答辩也好，或者是毕业设计的那个评分也好，其实是由英国本校亲自回国来到新加坡。是的，莱佛士设计学院的本科呢，只需要3年就可以完成了啊，不用参加高考。只要你是高一毕业，并且无需作品集，就可以直接申请了。如果你是初中毕业的学生呢，也不用担心啊，只需要通过一个1年的预科，就可以无缝衔接到本科的课程了。那么莱佛士设计学院呢，还提供了超级国际化的升学路径。那么呢，学生说他完成2年过后，想说，哎，可能我想要去一下英国啊，这些等等。所以呢，其实学生是可以通过我们的学校的这个学生事务处呢，来安排这个转到英国的本校训练。因为像我们莱佛士的话呢，我们在2017年的时候呢，就在米兰那一边呢，就是开了学校，他可以在新加坡完成一个本科，然后完成本科过后呢，他可以选择去到米兰那一边呢，再继续去读一个硕士的课程。下面呢，也说一说大家最为关心的就业。那么在最近新加坡政府颁发的一个毕业生的一个调查当中啊，莱佛士设计学院在众多私立类院校中名列前茅。我们这边是学设计的话呢，要很多实操啊，要很多这种经验实践性的这种学习嘛，经常会制造很多就是说跟外界的一些校企的合作啊、项目啊这些等等呢。其实我们从学生来读我们的国际大二的阶段的时候呢，他就开始有这个机会，就是到校外呢参加，就是说代表我们莱佛士呢去参加比赛呀、或者是说一些跟他所学的专业有关系的一些项目。国际大二的这个阶段的时候呢，他已经开始有一点想法了，说我去参加活动过后，他其实看得更清楚这市场需要什么东西。同时呢，他也开始建立自己的人脉了，因为他知道原来有新加坡有 MUJI， 可以想说去到 MUJI 的这个部门，我可以干嘛干嘛干嘛等等。所以这个其实主要就是我们具备学生呢，在还没有毕业的时候呢，就已经是有这些资源了。所以我们其实也希望说学生本身呢毕业过后呢继续留在新加坡，这个也是我们最希望可以看到的。莱佛士设计学院一年有4次开学，分别是在1月、4月、7月跟10月啊。那么申请本科的同学呢也有个非常好的消息，只要你今年申请10月份开学的学班呢，具有 Neo 学长的专属折扣。意向你想要申请我们的学校的话呢，就赶紧在今年的这个10月份呢就是申请，因为我们目前呢就是有5%的这个总学费的折扣。5%其实挺高的。对，所以呢如果有兴趣的学生就来找 Neo 老师。如果对于莱佛士设计学院有任何的问题，都欢迎留言弹幕私信让我知道咯。关注我，新加坡留学走花路。